爱德华兹和亚历山大到底谁是美国人？兄弟们，我是真的分不清啊！今天西决第一场，雷霆在主场大胜森林狼。今天这个比赛，说实话打成这个样子，我觉得技战术方面的东西啊，都已经不想去分析了。很明显，这个裁判的吹罚已经是它这个重要性已经远远超过了其他的因素。我这边也并不是说亚历山大不能得到这么多的罚球，不能说去造犯规。确实，你很多球回看下来是犯规，但问题是我一直说的就是，裁判吹罚的这个尺度应该是要两边一致的。你把吹亚历山大的这个尺度，比方说放在爱德华兹身上，那他的罚球不说怎么样吧，也起码能多好几个吧。甚至咱们往大了说啊，如果裁判的吹罚尺度一致啊，把吹亚历山大那一套放到森林狼队身上来的话，那么雷霆队他引以为傲的这个非常强对抗的防守强度还能够维持一整场吗？他们的这些防守悍将会不会也像森林狼的这个亚历山大沃克一样，早早的6犯就离场呢？就亚历山大现在这个情况啊，真的是有一点点过分，让人看不下去了。以前联盟里面不是说没有这种突破能力强啊、造罚球、造犯规能力强的球员，你像比方说韦德啊，包括说艾弗森，他们这种突破魔王，造罚球的能力也是很强的。但人家是实打实的突进去之后，把自己扔到空中，跟那些高大的内线去撞，然后才博得了这个犯规罚球的。老球迷们应该都记得，以前你突进去想造个犯规啊，那是要摔得人仰马翻，摔出底线的都是家常便饭的。这也就是为什么以前那些突破高手，他们都是身上伤病很多的。那现在到了亚历山大身上，这个情况就有些太离谱了。亚历山大已经很多这种就是被人诟病的前倾跳投是个什么情况呢？比方说他运到中距离的时候被人逼得死球了，他就很假的做一个投篮的假动作，然后防守人员就是高举着双手站在那儿，他就往前跳撞到防守人身上，哎，就这样都能骗2个罚球，我觉得属实是有一些太离谱了。而且这个事情不光是我们球迷，我们看球的人在说啊，就连联盟里面其他球队的球员，包括说教练，这些算是亚历山大的同事，他们也在说，就说明这个事情已经是有些离谱到引起这个众怒了，并且呢，因为是有这么一个哨子的情况存在啊，导致雷霆队虽然是常规赛拿下了非常恐怖的68胜，并且啊各项数据都是断档式的领先，但是大家对于他们的实力更多的还是质疑，而不是认可。那到了季后赛之后呢，情况也确实跟人们想的一样，雷霆队的这个赛场表现并没有像他们常规赛数据所体现出来的那么的有统治力啊。比方说第一轮打灰熊，虽然说是4场晋级，那也是在把这个对面核心球员莫兰特给搞受伤的情况下才晋级的。所以呢，灰熊队也非常不服嘛。你像他们还说，如果有莫兰特的话，是可以赢雷霆的，并且呢，雷霆队中的这个核心球员亚历山大也是本赛季最有可能得到 MVP 的这个球员。他在一轮横扫的系列赛中，只是交出了场均40%的投篮命中率，25%的3分命中率，而且在场均拥有8.3个罚球的情况下，真实命中率仅仅只有52%的这么一张成绩单。我觉得作为一个当季 MVP， 在第一轮，并且是球队横扫对面的情况下，只交出这么一个成绩的话，确实是要受到很多质疑的。那你说第2轮的时候，这个比赛也是刚刚结束嘛，他们跟一个残阵，并且在第一轮刚打了抢七，体力本就不足的掘金队都是要打7场才能艰难取胜，而且在比赛中是暴露出了这个球队非常多的问题。比方说进攻的时候，他们的阵地进攻真的是非常一般，很依赖亚历山大的单打去解决问题。而亚历山大他的单打在季后赛的这个防守强度下，比起常规赛是有一个断档式的下滑的。最重要的是，如果说他造不到犯规，没有罚球的话，他的单打也撑不起什么产量。可以说是低效又低产，而雷霆队这个赖以生存的防守啊，包括我也是夸了很多次了，确实是挺牛的，但多少也需要承认是建立在一定的哨子红利的基础上的。那最经典的就是网上有一个问题，如果让多尔特去防守亚历山大，是多尔特先6犯离场，还是亚历山大先被多尔特给搞伤？所以雷霆这个队啊，他在我这边感官是比较复杂的。见到这样的青年军崛起呢，我一方面是会比较高兴的，毕竟联盟是需要这个更新换代，是需要新血液的。但是另一方面呢，他们的这个崛起啊，除了球员自身的实力，包括说管理层的这个运作能力之外呢，又带着一些非常生硬、很明显的捧红的痕迹在。这个放在体育圈子里，我觉得是非常为人所不齿的。毕竟大家来看体育运动啊，是想看到公平公正啊、势均力敌的这个对抗，而不是说像肖华这样早就暗中定好的、明着操作的这种比赛。